这是种在台大梅峰农场的郁金香，鲜艳的花朵，脆弱的叶子，就像是春天美丽的油画。位置在海拔900公尺到2700公尺之间，因为海拔高低落差涵盖很广，所以林相非常的丰富，堪称合欢山下的秘境花园农场。这里不但有各国的花卉，还有难得一见的一叶兰，除了有原生种，农场还培育出很多新的品种。这里的空间与活动规划很完善，有许多天然的美景。记得追踪台大3D 实验农场的网站，注意农场对外开放的时间。这里除了赏花，还能够购买许多产品，也可以买到农场种的高冷蔬菜，真的很棒哦。这边我们刚到，其实印象非常的好，就是他的我们两个人加上一台车的门票费是700块钱。那各位不要觉得说它很贵哦，因为好的地方它需要很大的维持，而且我们刚到的时候，在每一个转角处都有专人帮我们做一些指引的工作，让你很安心，而且连我们停车的位置上面都有做遮雨棚，所以我觉得这里的服务上呢，他们非常的注重安全。好，这边有一个叫半月坡，就是我们刚刚进来那个地方。那黑水塘，我是预计拍一下，看它有没有办法拍到它的倒影。虽然今天天气不太好，然后教育一些展示中心跟展售中心，还有它的大停车场，其实在他们每次办活动的时候都一定用得到，因为它这边哈，不接受一些你就是纯粹来住宿的游客，他都希望你在这里安排一些教育环境教育的活动啊，或是摘菜种植的活动，他才愿意让你来这台里面住。然后这边还有个很有名的是桃花廊，还有这里有一点像冬季恋歌的白杨步道，有两个，然后有观景台也很有名。然后再来就是这边我现在还没有走到那边，我很期待看到它的那个花卉区。听说不大，可是我看之前的拍摄还有他们本身的宣传片呢，非常的漂亮，然后真的很厉害。农场每年对外的活动时间都不一样，请记得上官网查询。他们的服务台提供咨询的服务，还有急救箱广播服务。他们很贴心的还附上公车的时刻表，就怕游客错过了公车班次。这边还有准备婴儿车以及轮椅的出租。对于不熟悉环境的游客，现场还有职工提供导览服务。这里荣获教育部十大科普基地的荣耀，也荣获行政院环境保护署有关环境教育设施场所的评鉴肯定。这里是他们的展售中心，大家可以看展售区非常的热闹，大家都是试货的，到这么高的山上不买点蔬菜回去，真的是太对不起自己，太对不起家人，太对不起邻居朋友了。这是他们的蔬菜展售区，其实卖的很便宜，而且买的时候你会觉得很安心，因为他把菜名跟价钱而且都分装包好了。这些这里还有卖一些明信片，还有绘本之类的卡片，还有台湾大学自己 3D 实验农场出的专刊，还有干燥花。还有他们这里听说很有名的茶叶，它这里面也有卖一些盆栽。
多肉植物。这里还可以打纪念章跟钢印。本来以为这里很偏远，没有几个人知道，没想到这里其实人非常多，接近菜市场的嘈杂。这多肉植物都种得好好哦。这个地方有个很简单的好处，也是教育单位应该要做的，就是你教育单位在跟民众做交易的时候，应该要标示品名跟价位，清清楚楚的。这里都做到，很棒。这个展售部外面有一个休息的地方。这个在这里真的可以逛一天，不想回家了。难怪有人要住在这里。好了，走吧。这就是所谓的郁郁苍苍吧。这边是环控温室，这里的规划其实蛮完善的，参观的方向指标还有化妆间的位置设计，还有给很多人休息的地方，也都有相当的搭配。这边像学校一样有钟声，这里有一个卖吃的东西，价位不高，然后也都是一个很简便的肉粽、肉包、菜包、茶叶蛋，目前没有。这边就是他们很有名的景点之一，叫白杨步道，就是类似冬季恋歌的场景。那旁边就是他们民工，可能过一阵子还会更漂亮。那这个白杨步道有两个，一个是距离比较宽的，一个是距离比较窄的。我们现在缺乏一个女主角，还有白色巧克力。那边是他们高冷蔬菜的种植区。这个我们必须要佩服他们，其实它大概到了腰的高度就可以培育出那么多花。你看花苞这么多，还没有开满。大家看这边的花，其实它只有到我腰，可是它能够培养出它可以开那么多满满的花，而且花苞还很多。上面是还没有开花的水蜜桃，然后还有樱花，然后这整个放眼望去，旁边都是白杨树。现在太漂亮了，哇，那边好红哦。
这个我就不知道是什么植物了，不知道它是开的最早还是它开的最晚。这边呢，我们逛大概应该是不到一半。它虽然整个场域是很大，可是它让游客走的区域都控制在应该在一个小时内就可以逛完。那这边的花真的你会叹为观止，所以我在想呢，这个片子要怎么剪，应该会超过一个小时。可是呢，我觉得这个地方无论我们怎么介绍，还不如你自己来。如果你有本事到这里来了，你就会知道为什么我们没办法做很多取舍，是做过多讲解。因为其实也真的不用讲解，因为它这里整个都是宝，然后每个都很独特。所以我会建议各位上它的网站哦，去搜寻一下它下次什么时候开放，然后来走一走。因为台湾有这样的地方，我觉得很赞。它那边就是这好像是雾色樱花还是什么樱花，我讲错一点不用骂我，因为这个都太厉害了，都太像了。然后这边几乎什么品种都有种，这边真的是可以让你大开眼界的地方。所以我建议各位亲自来。To me.